台湾的农村出现欠卡手的情形，即马也有一群少年人利用这无人机在共斗三工。有一群滨科大毕业的少年家啊，因做伙创业，用无人机替农民转药啊。另外，伫屏东的农业智慧学校，也有一个南部头一个大型的无人机科技接的机场。县政府伫5月也要办无人机的训练课程，希望会当培养更较侪人才。 无人机出动伫这区产转药啊，农业食宝机是这几档才出现的新产业。33岁林占良6档前就投入这途，即马伊甲4位屏科大的学弟学妹做伙转来故乡创业，就是上阵无人机喷药商机真大。果树、蔬菜、花卉整面整合起来的话，其实无人机在使用农业方面的话的这个比例还是很少。那 所以我觉得说这个市场未开发程度还很大。林占良进前家己替人用无人机转药啊，工课接不完，年收入超过100万。伊再陪学弟林武宪一档，差不多要出师，因为这种无人食宝机至少25公斤，唔但爱有操作证。 替人转药啊嘛，爱有农业大棚的证照，要做这道无遐尼简单。台湾其实地狭人稠，我们很多的一些障碍物，像我们看到的电杆啊，还有一些建筑物啊，这个在都是对于飞手的一个困难的一个挑战。考照啦，还有像我们所谓的民航局的，还有药毒所这2个证照的部分。 我觉得前期是需要有人带领啊。全台目前摕到相证的无人机技师才160多人，无照的嘛袂少。伫屏东智慧农业学校有南部头一个大型无人机考照机场，屏东县府按算5月嘛要开无人机训练的课程，直接现地考照，培养更较侪专业人才。记者邓亚文、罗伟做屏东报道。